同学们好，欢迎来到医学汉语课。今天我们继续学习第九课组织学与胚胎学。上一次我们学习了胚胎学的课文生词，一起来复习一下。推迟，确实，胎儿，形成，出现，仍然，清楚，雏形，身子。好，这是我们学习的课文生词。今天我们就来学习一下课文二，怀孕。好，老师，有一个问题，这个病人她怀孕了，那么什么时候可以看见人的雏形呢？我们先一起来听一下课文。在妇科门诊，大夫，我月经推迟了10天还没有来，是不是怀孕了？你先化验一下小便吧。你确实是怀孕了。是吗？太好了。能做 B 超看看胎儿是什么样的吗？不行，受精卵发育成胚泡，着床时间很短，现在 B 超只能看见胚泡。下个星期行不行？下周只能形成羊膜囊，出现不同的胚层，但 B 超仍然看不清楚。那什么时候才能看清楚胎儿呢？3个月以后才形成人的雏形。那时能看见头、身子、胳膊和腿了吧？是的，还能看见胎盘和脐带。谢谢医生。好，我们一起来学习一下课文。这是医生和病人，他们在妇科门诊。妇科的 department， 妇女，妇科是 gynecology， 他们在这个 department， 妇科门诊。那病人问大夫，我月经推迟了10天还没有来，是不是怀孕了？我们看，学习了月经 the period， 她的月经推迟了，来晚了，推迟了多长时间？我们可以说什么推迟了多长时间？月经推迟了10天，到现在还没来。那我们常常说，for spoken way we say 来月经。你可以说，老师，我来月经了，我的身体不太舒服。那她的月经推迟了，还没有来，一直没有来，所以她想知道我是不是怀孕了。那医生告诉她，你先化验一下小便吧，你先做什么吧？suggestion。那她要做什么？化验。It is a verb means.To 化验 means to test 一下，化验一下它的小便。我们学习了小便 also means 尿 to test the urine。化验一下小便吧。那我们可以说 for spoken we say this way 验尿，我们还可以说验血、验血，就是 test 这个 blood， 验。血验尿，那化验一下小便吧。那病人去化验了一下小便，然后给医生看他的结果。医生告诉他，你确实是怀孕了。我们学习了确实是怎么样了？你觉得对，你确实是怀孕了，是真的，真的怀孕了。病人说，是吗？真的吗？太好了，那病人很高兴，他说，太好了，真好，能做 B 超看看胎儿是什么样的吗？那病人想做一个 B 超，为什么呢？他想看看他的胎儿，他
肚子里的胎儿是什么样的？是怎么样的？是什么样子的？那医生告诉他，不行，现在不能看。为什么呢？因为受精卵发育成胚泡，着床时间很短，现在 B 超只能看见胚泡。那我们说，这个病人月经推迟了10天，在这个时候，他的受精卵发育成了胚泡了。Already 从受精卵 develop to 成胚泡。那从受精卵到卵裂球到桑葚胚到胚泡，现在是胚泡了。胚泡会着床、着床都可以。那么胚泡会到子宫里着床，那它着床的时间非常短，这个时间很短，它 just 着床了，not a long time ago, the time is very short。 那现在如果病人想做 B 超，只能看见，只能，不能看见别的，只能看见胚泡，不能看见胎儿。现在他的孩子就是一个胚泡的样子。那病人说，那下个星期行不行？下个星期可以吗？下个星期我能看见胎儿吗？我们学习过星期，一个星期，两个星期， one week, two weeks。 那下个星期， next week。 那上个星期呢， last week。 下个星期我能看见我的胎儿吗？医生告诉他，下周只能形成羊膜囊。在下周，下周 also means 下个星期 ，same meaning 啊，周 also means 一周、两周、三周啊 week。下周只能形成羊膜囊。我们说，在下周啊，胚泡形成了羊膜囊 ，it formsforms to 什么 form 羊膜囊了 ，the next stage。 那它的胚泡变成了羊膜囊，这个时候会出现不同的胚层。那胚泡变成了，胚泡会形成羊膜囊，羊膜囊然后会形成，会有不同的胚层。我们学习了层，有三个胚层啊，不一样的胚层。但 B 超仍然看不清楚，但是 refers to 但是，但是你做 B 超仍然看不清楚。我们说看清楚，看不清楚。那仍然呢，是现在看不清楚，下个星期、下周仍然看不清楚，还是看不清楚。好，那病人问，那什么时候才能看清楚胎儿呢？我现在看不清楚，下个星期看仍然看不清楚，那我什么时候才能看清楚？ So here, 才 use before the verb 能，才能看清楚 means something happened very late。 那我什么时候才能看呢？看清楚我的胎儿啊。医生告诉他，3个月以后才形成人的雏形。我们学习了人的雏形，这个雏形的 beginning form, the basic form of body, 人的 the shape, 形状。那什么时候才会形成 forms, 人的形状呢？是3个月以后，要怀孕3个月以后，这个时候很长时间。 So we say 才 happen very late,3个月以后才形成人的雏形呢，不是现在，不是很短的时间，是很长的时间。3个月以后会形成人的雏形。病人说，那时能看见头、身子、胳膊和腿了吧？那时就是那是那个，我们学习过这个，和那个。那时 means 时候。 So 那时 means 那个时候。
that time. 那 at that time, 那时我能不能看见作弊上，我能不能看见孩子的，我的胎儿的头？我们学习了头部、身子的 body。在 here 身子 refers to 这个躯干部，我们学习了胳膊和腿了吧？那时候我能看见他的头、他的身子、他的胳膊和腿了吧？医生告诉他：“是的，对，还能看见什么呢？可以看见头、身子、胳膊和腿，还能看见别的，还能看见胎盘和脐带。那我们学习了，胚胎、胎盘、脐带这三个在一起。病人说：‘谢谢医生，我明白了。’好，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课文。”一个病人，他的月经推迟了10天没有来，他去医院，他问医生：“我是不是怀孕了？”医生给病人化验了一下小便，告诉他确实是怀孕了。病人想做 B 超，看一看胎儿是什么样的，但是医生告诉他，现在受精卵发育成胚泡了，着床的时间很短。你做 B 超只能看见胚泡，那下个星期也看不见胎儿，下个星期只能形成羊膜囊，出现不同的胚层，做 B 超仍然看不清楚胎儿，只有3个月以后才形成人的雏形。那个时候，你做 B 超可以看见头、身子、胳膊和腿，还可以看见胎盘和脐带。好，这个是 the meaning of the test。现在我们再练习读一遍，我们听一下课文。下周，在妇科门诊，大夫，我月经推迟了10天还没有来，是不是怀孕了？你先化验一下小便吧。你确实是怀孕了。是吗？太好了，能做 B 超看看胎儿是什么样的吗？不行，受精卵发育成胚泡，着床时间很短，现在 B 超只能看见胚泡。下个星期行不行？下周只能形成羊膜囊，出现不同的胚层，但 B 超仍然看不清楚。那什么时候才能看清楚胎儿呢？3个月以后才形成人的雏形。那时能看见头、身子、胳膊和腿了吧？是的，还能看见胎盘和脐带。谢谢医生。好，现在我们来做一下练习。大夫，我月经推迟了10天还没有来，是不是怀孕了？你先化验一下小便吧。你确实是怀孕了，是吗？太好了，能做 B 超看看胎儿是什么样的吗？不行。受精卵发育成胚泡，着床时间很短，现在 B 超只能看见胚泡。下个星期行不行？下周只能形成羊膜囊，出现不同的胚层，但 B 超仍然看不清楚。那什么时候才能看清楚胎儿呢？3个月以后才形成人的雏形，那时能看见头、身子、胳膊和腿了吧？是的，还能看见脐带和胎盘。谢谢医生。好，现在我们一起来做一下回答问题。一，怀孕10天，做 B 超能看见什么？受精卵发育成胚泡，着床时间很短，现在 B 超只能看见胚泡。好，怀孕2个星期，做 B 超能看见什么？
能形成羊膜囊，出现不同的胚层，但 B 超仍然看不清楚。三，怀孕三个月以后做 B 超能看见什么？那时能看见头、身子、胳膊和腿，还能看见胎盘和脐带，因为三个月以后形成人的雏形。好，这是我们今天学习的课文。好，同学们，再见。